丰泰为家己的布地定了，农渔业拢损失甲真严重，河边农业温室设施拢害去。官府统计，渔业财损的金额是1亿9000多万，若农作物的财损是超过2亿，官府要向中央申请经费。布地渔民的船甲摆啊，拢因为风台海涌拍起来伫渔港顶面的布花，当着企鹅仔的乌边啊，嘛拢互风扇到岸边。即个风台扫过家己县政府农业处统计，企鹅仔的乌边啊有9500平，佮有350公顷的岛边啊，甲40外只的船啊，拢因为风台来损害。即只船吼，拄做转啊无偌久停一只啦，即马风台来降安尼去啦，看这了偌济啦。未落水啊，就去风台降去啊啦。在渔港内这停泊的渔船、渔筏被打上岸还是翻覆的情形那我们现在初估有42艘来受害，除了之前已经有2成收成以外剩下的8成以上大概都有受损的情形。那整个损失的金额达到1亿8000多万元。除了沿海地区的船只甲蚵仔以外，家己阁有真侪所在农业设施，嘛因为风台的关系来歹去，亲像应材主要产区新港乡，都有真侪温室歹去或者是倒去。农民希望政府会当斗相共，减轻因的损失。整个你若干那硬体部分，大概差不多1000万左右。这就不爱看咱中央会当讲甲农民斗相共一个无安尼啊，无咱嘛无法度。就报名仔来啊，去互拆嘛，毋知有落来船，船都好拆伊咯啊，人嘛嫌着伤咧。足侪顶悬的塑胶篷布，拢总加歹有规则拢倒位的所以这届是新港这灾害温室的部分非常的严重。嘉义县政府的统计表示，这届农作物受损面积计共超过1786公顷，损失的金额是2亿900多万左右，加上畜产的1亿4000多万，渔业损失的1亿9000多万，计共这届风台带来损害超过5亿5000万，会赶紧完成灾损的统计，向中央提出经费的需求甲复原计划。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